去年的新年新希望，除了休假、跨年看烟火，在新的一年也会对自己有新期许。运动、早睡、学英文、写文章。去年的元旦，你为自己立下了哪些目标？去年结束了，你现在已经完成了多少？如果你担心今年年底又有相同的懊悔，以下三个方法提供你来试试看。方法一，列表记录。虽然大家都知道熬夜晚睡不是好事，但是想要早睡其实也没那么简单。没有逼你一定要天天早睡。加班、聚餐、看电影不可能都不做。不过看韩剧、滑手机的时间却是可以调整的。每天记录上床时间，提醒自己晚睡了好几天。今晚没什么特别的事，就不要再把时间混掉了。把目标写在表格，不要只是放在心底，留在表格的不会消失，记在心里的马上忘记。方法二，减少阻碍。下班去健身房，的确是很有效的运动方法。但你为什么常常没去？不是你不爱运动，是因为阻碍太多了。加班、聚餐、塞车未必是你可以控制的。这些原因都无法让你固定到健身房运动。但你的重点不是去健身房，你的重点是运动。少搭电梯改走楼梯，捷运留一站用走的。都可以让你运动的习惯不要停滞。检视你的周围，还有什么在阻挡你的前进？先把阻碍排除，好让努力集中在你的目标。方法三，公告宣示。人们常对自己包容。新年目标没达成，也只是自己一个人的事。但有时候可以跟自己赌大一点。告诉你最好的朋友，睡前要把今天文章的进度给他看，不然就请他跟你绝交。没办法督促自己，就让别人来督促你。自己一个人偷懒，你只输给了自己的心魔，在朋友面前松懈，放不下的就是你的面子。养成习惯要有方法，不能全靠意志力。好的方法可以让你更快进入状况。春夏秋冬，这一年又会转眼过。今年的目标不要再拖到明年。不要只是定下目标，也要为达成目标设定方法，认真检视你的不足，就在今年完成你的目标。